姐妹们，就这个抓鱼的猫，他们家的这个田螺一定要拍，巨好吃啊！这一包是140克，香辣的、爆辣的2个口味是可以选的啊。一包是140克，固体含量是大于或等于70%啊。晚上追剧的时候呀，喝8+1的时候呀，你可以拆1包。哎呦，再倒2包，它味道很香，比有些那种烧烤店里面的都好吃。我拆这2包是爆辣，爆辣香辣的也可以红拍。他们家这个味道是真好，一拽就出来，他给咱们带牙签。